看影片之前提醒你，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美国加州洛杉矶爆发的抗议扫荡非法移民示威行动，正酝酿成联邦政府和地方政府对抗的局面。继早前派遣2000名国民警卫队成员之后，美国总统特朗普再次一意孤行，将武力升级，正式下令调派700名海军陆战队员进驻洛杉矶，并宣称这是要协助国民警卫队保护联邦设施和人员。而且不单单只是海军陆战队，特朗普同时也批准再加派2000名国民警卫队成员前去洛杉矶支援执法行动。那如今，联邦政府是动真枪，扩大对洛杉矶抗议行动的军事介入。即使地方政府强烈反对，特朗普依然执意派兵，甚至喊话要逮捕这些抗议的官员，让局势进一步紧张。尽管特朗普派兵的决定掀起了巨大争议，但国防部长赫格塞斯特别在社交媒体发文护航说，洛杉矶的联邦执法人员和建筑物正持续受到威胁，因此才会决定调动海军陆战队员到当地恢复秩序。面对特朗普绕过州长再次派兵进入洛杉矶的行为，加州州长纽森在社交媒体火力全开，炮轰特朗普政府疯狂又独裁。他指出，这些军人都是英雄，不应该被部署在美国本土和自己的同胞对峙，只为了满足一位独裁总统的疯狂幻想。同时，他指出，首批2000名国民警卫队成员中，只有300人被部署，其余士兵都被闲置在联邦大楼内，没有接到命令。而现在竟然还要再加派2000人，这样的行为不但鲁莽，而且毫无意义，是对部队极大的不敬。到头来还是要加州自己收拾残局。面对激烈反对，特朗普一点也不让步，他甚至扬言，如果他是边境政策主管，他一定会逮捕加州州长纽森和洛杉矶市长巴斯。不过纽森这边也不甘示弱，反击说，他从来没有想过有一天会在美国看到总统公开呼吁要逮捕现任州长这样的事情。他认为这种行为是美国不能逾越的底线。而特朗普这么做，无疑是让美国走向威权统治。美国加州洛杉矶民众抗议联邦政府逮捕非法移民的示威迈入第4天，示威者无视国民警卫队的震慑，再次走上洛杉矶街头抗议。有示威者还手举标语，高喊口号，要特朗普下台。No National Guard! No National Guard! Get Trump out now! 不只是洛杉矶。波士顿、纽约、旧金山等美国多地的民众也纷纷上街，表达对美国总统特朗普派遣国民警卫队到洛杉矶的不满。And now we're seeing the authoritarian overreach by the federal administration by bringing in the National Guard to our state, unrequested, uninvited, unwelcome. Yes. Let's be clear. This is not about safety. This is not about law and order. This is about fear. It is about control. Yes. And it is about scaring our communities out of existence. 虽然遭到大肆批评，不过特朗普否认自己调派国民警卫队到洛杉矶是想要发动内战。特朗普还把矛头指向加州州长纽森，批评对方实在太过无能。No, it's just the opposite. I don't want a civil war. A civil war would happen if you left it to people like him. And I liked him. You know, I always got along with him. Never had a problem with him. But he's grossly incompetent. 特朗普也坚决捍卫他调派国民警卫队的决定。他昨天在另一个场合上向记者强调，这是一个明智的决定，因为洛杉矶的局势现在已经得到控制，而要是他不出手的话，恐怕就会演变成叛乱。特朗普还把示威者们称为职业煽动者，放话要把这些人都关进监狱。People that are causing the problem are professional agitators. They're insurrectionists. They're bad people. They should be in jail. 现在美国洛杉矶的街头如今是烟雾弥漫，整座城市充斥着示威声浪，人民和士兵形成了对峙关系，就好像是在战场。而这种场景以前只有出现在第三世界国家，但现在却正在美国加州发生，而且局势越来越炸裂，叫人难以想象。随着美国总统特朗普绕过州长，直接调动军队镇压居民，社交媒体上也开始出现这样一句话：美国正在处于内战边缘吗？
特朗普如今捅了马蜂窝，让洛杉矶成了战场。那美国距离内战真的只差一把火吗？当然，他们所谓的内战不是指像之前美国南北战争那样真刀真枪打起来的热战，而是一种更隐秘、更危险的制度性内战，是一场联邦政府和州政府的公开对抗。反对特朗普这种做法的人就抨击，如今美国民众对执法系统已经失去信任，不同阶层和族群之间的情绪裂缝也将在枪声和烟雾中迅速撕裂。那根据美国媒体分析，特朗普这一次呢是援引了一项极少动用，被称为第10章的法律，并且以叛乱风险为由绕过州长，调动国民警卫队。这已经打破了美国联邦制度中军力属于各州的潜规则。华盛顿邮报社论甚至指出，特朗普这种行为是自1965年来民权骚乱以来最严重的联邦越权行为，而且这还不只是特朗普第一次挑战州权。从疫情开始要求州长服从中央指令，到强势介入环保、堕胎、教育政策，特朗普一直在推动一种联邦集权的新秩序。如今还以国家安全之名武力干政。这场在洛杉矶展开的非法移民清剿行动，本质上是特朗普的一次政治军权越界实验。评论就指出，美国当前真正危险的不只是军队进城，而是执法机构越来越脱离地方制衡。当联邦移民执法机关能够不顾地方政府的立场，深夜在街头抓人，又把示威者当作暴徒镇压，这不只是对移民的打击，更是在重塑美式秩序。哈佛学者莱维茨基曾经警告，一旦总统把合法抗议视为威胁国家安全，美国的民主边界就会模糊，危险将步步逼近。而当人民开始对制度失去信任，美国就可能陷入一场没有硝烟的内战。